个网友的留言，粉丝的留言是他抽烟早晨起来有痰，痰是灰白色，白天就没有了，其他时间就好一些。有时候呢，痰的颜色就会变深。他问这个有什么问题没有？问题是肯定有的，因为痰呢就气道的分泌物，正常情况下是感觉不出来的，它这个量是很少的。这个时候可能咱们无意识的那种吞咽啊什么都已经解决了，你就一般是没痰的。有痰液增多了，说明你就有问题了嘛，它失衡了嘛，痰液的产生和消除失衡了，它多出这个范围了，你就感觉到它的存在了，就有问题了。这个原因就是因为咱们抽烟损伤了咱们的气道。咱们说了，咱这个肺的情况，肺和外界是相通的，它每天咱不停的在呼吸，不停的呼吸，每天大量的粉尘呀、细菌呀就有可能顺着空气就有可能进到肺里面。那为什么咱们不得感染呢？是因为咱们的气道呀，肺上有非常严密的防御措施，咱们的气道上有毛刷，把这个脏东西往上排，还有分泌粘液，粘液的下面是毛刷，这样就把这个脏东西排出来了。你抽烟呢，可以刺激这个腺体分泌，这个气管上这个腺体分泌就更多了，因为有害气体嘛，坏气体来了，赶快就分泌粘液嘛，这样来去除这个有毒物质。同时呢，你抽烟以后就可能刺激这个纤毛，这个纤毛时间长了以后，纤毛就退化了，用你就退化了以后，你可能就不是这个纤毛了，因为这个地方老受损伤，它就变成了一个很结实的上皮，但是它没有防御功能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就会出现咱们的痰多呀、咳嗽呀这个情况。所以说我建议大家还是把这个烟要戒了，因为它是一个长期的事儿。有的时候抽烟抽了10年了都没事儿，那抽20年的可能也没事儿。那有事的时候可能就晚了，就它是个慢性的过程，所以建议大家还是把烟戒了。另外的话还有啥问题呢？抽烟有什么损伤的？因为咱们知道吧，这个抽烟它损伤了咱们的气道，同时呢，它可能损伤咱们气道里面的感受器。本身咳嗽是一个防御反射，就是咱们的气道内的这个地方受到损伤了，然后呢，它就会引起这种咳嗽反射，把痰排出来嘛。你抽烟的话影响了这个感受器，它就过度敏感，这个时候呢咳嗽，所以抽烟的人容易咳嗽，容易痰多，时间长了以后呢会出现气道呀这个肺的这个疾病，所以呢大家还是得戒了。戒烟也不是那么容易的，最好的办法就是不要抽烟，抽上烟以后给自己增加很多的难度，所以我建议大家还是尽量营造一个没有烟的环境，这样的话对大家都挺好的。